距离出版 M2 魂的 EXS 发售貌似也有10年了吧，时间过得是真快啊！记得当年才上大一呢。虽然这中间呢也经历过几次的再版，但都有换色，这一次的再版应该算是改动最小的了吧。如今 M2 魂价格水涨船高，作为重调整版的 EXS， 这么大一盒内容物呢，定价没有起飞，实属难得。当然1000加的价格也是不便宜啊，正好现在拼多多暑期魔玩大促，这款 EXS 可以直接9块9拿下。内部打听了一下，这次暑假福利中奖概率翻了3倍，像海牛、MGSD 命运都可以在这个专场花1块钱秒杀到。拼多多也是买魔玩的老渠道了，正品有保障，我给大家争取到了3000个粉丝专属9块9秒杀名额，链接就放在视频下方和评论区置顶了，库存实时更新，只要链接还在就是还有，另外还会随机掉落魔玩专属的折扣，保底6、7折，大家快冲吧！好了，那么言归正传啊，赶紧来开箱看看这次所谓的重调整到底调整了什么。开箱能看到啊，这次的盒子虽然很大，但实际上是把所有的配件都集中到了一层了，实际是虚胖的。戴哥真是完全不体谅胶鸟们的储物空间啊！惯例，咱们还是先从本体开始看起。那上来当然是先还原 EXS 最经典的弹钢琴的 pose 了。这个造型过于经典啊，以至于我一度以为这是什么招数的起手式吗？那这次的 Recoordinate 版啊，用的还是出版的配色的方案。不过当年买出版的时候，好像已经是快10年前的事情了，记忆已经太久远了。这里就只讨论这一次的玩具表现。那大家也知道啊，我骂万代是从来不留情面的，但该表扬的地方我也不会藏着掖着。这次我手上的这一台呢，我不确定是不是因为我中了大奖啊，反正这个涂装的平整度、漆面的质感、发色表现等等，实在是好的有点不像话了。这种消光漆的涂装一直是戴哥的重灾区来着，橘皮异色掉漆那真的是太常见了，但这一台上找都找不到啊，连个划痕都没有。这到底是技术的进步呢，还是代工厂的崛起呢，就不得而知了。那至于造型和还原度的方面，作为当初凭一己之力挽救了整个 M2 魂系列的机体，除了不能变形以外，多次的再版其实已经证明了它的市场认可度了。虽然惯例这里是会拿出设定图来简单对比的，但其实并没有这个必要啊。这个身材比例已经扎根在一代玩家的心里了，而且我觉得 M2 魂的这台是最接近设定稿的长腿的比例的，并没有全身都做得很粗壮，这一点我是很喜欢的。OK， 那既然设定图都端上来了，索性就来聊一聊本机的机设。之前视频里也有跟大家介绍过 S 高达和 Booster 的装备，但也只介绍了机设。那今天咱们就展开来好好唠了。首先 S 高达的诞生作，高达前哨战的背景发生在高达 Z 之后，夏亚在达喀尔发表演讲之后，提坦斯逐渐走向了衰亡，但地球至上主义依然存在，比如说培增基地的精英教导团们被不愿屈服于奥古的忠存少壮派们夺权，重新组织起了反宇宙殖民地的新迪塞斯组织，而 S 高达便是联邦派去征讨新迪塞斯的杀器之一。很多朋友搞不清 S 高达和 ZZ 的关系，实际上呢 S 高达登场的作品高达前哨战一开始就是朝野正彦、高桥昌也以及卡叔这3个当年的 UC 遗老为了反对高达 ZZ 而搞出来的作品。这种反叛甚至体现在了 S 高达的脸部，继承了 Z 高达的尖脸，而高桥昌也更是捏死了前哨战的版权，以至于咱可能永远也看不到这部作品的动画化了。这种二元对立的局面使得 ZZ 高达和 S 高达一时间也成为了互相的黑历史。不过到后期万代还是通过骚操作搞到了机体的版权，于是就有了现在看到的各种前哨战里面的机体的模型，并且随着时间的推移啊，大部分人也把 S 高达当做了 ZZ 同期的外传。很有趣的是 S 高达的结构上还是继承了 ZZ 高达的区块变形合体结构，并且每个区块上都有自己独立的核熔炉，和 ZZ 一样被划分为了第40代的高达。同时也有部分设定说其实是 ZZ 高达的改进款，拥有完美区块系统的机体，但区块系统并无法解决一个问题啊，那就是长距离的续航。S 高达的设计团队为了解决这个问题，通过追加的装备使 S 高达可以一体变形成为巡航形态，也就是这个 G 巡洋舰模式。这个思路其实是致敬 G 战机的，不同的是追加的装备主要是燃料和推进器，而且变形后也能做到大气圈内的巡航。这里非常幸运的找到了一段变形的演示图，不过很可惜的是啊， EXS 作为早期的玩具并没有还原这样的变形机构。不过 MS 的形态下依然是保留了很多巡洋舰形态下的特征，而这些追加的装备同时也对火力进行了增强。增加了装备后的 S 高达便是被称为 Extraordinary 的，编号 MSA0011 EXS。本机的头部没有增加特殊的部件，头顶依然是集成了准萨克缪兵器 Incom， 依然是打3发就得回到头顶充电，该机构玩具也给还原了出来。这里有一个误区啊，就有兄弟以为 Incom 的炮口是两面的3个点，但其实这些是 Incom 的姿态治愈喷口，真正的炮口是在侧面的。除了 Incom， 头部还集成了双微天线增强信号以及4门60毫米火神炮，在如此小的空间内集成这么多的东西，积热成了严重的问题，也因此脸颊两侧配置了大型的散热通道，以保证机体足够的散热性能。
胸部增加了一块很显眼的装甲，而装甲的前方银色的部分则是新追加的小型化埃利场。不过由于技术的限制，埃利场的包裹范围只局限于胸甲的周围，虽然正好能覆盖驾驶舱和主要变形结构的位置，但也只能覆盖到 A 组件和核心战机。于是 B 组件的部分只能增加一段橙色的裙甲来加上防护。另外，裙甲的上方还增加了一段机械臂的结构。玩具这里把上方的连接件180度翻转过来，就能把精灵光束炮给搭载上去了。EXS 的这门炮相比 S 高达进行了再升级，除了加装裙甲机械臂，可以不用再拆除侧裙甲腰炮来搭载，也可以固定在腰部，而且还增加了这个雷达罩大幅提升了锁敌范围和精确度。玩具这里雷达是可以旋转的，另外炮口处有小型的 ID 场，可以使射出的炮击偏转20度。炮身的末端还有一段隐藏起来的枪托，机械臂的侧面也有一段可以翻出来的辅助握把，可以进一步的稳定射击。这门精灵光束炮的最大出力能达到恐怖的56兆瓦，并且 EXS 的版本强化后，同时具备了普通射击、连射和高精度狙击3种模式，不像 S 高达，连射和狙击是2把不同的炮身。玩具这里也是做出了这个展开的散热机构的，可以像这样进行滑动展开。那因为精灵光束炮在前方固定且由背包直连功能，因此大腿两侧的动力炉直连腰炮也就都能和精灵炮并存了。玩具这里依然是还原出了腰炮的3段机械臂可动的结构，可以做到全方向的射击和伸缩。不过由于2门腰炮直连的是腿部的核熔炉，功率不算很大，实际的出力只能达到单边14兆瓦。但因为不用和精灵炮抢位置，所以也可以摆出像这样的全弹射击的 pose。而且可以看到EXS 的背包上也有4门直连的光束炮。那这里就得来聊聊其动力的分布了。那之前也讲到S 高达的 ABC 区块组件均有独立的动力炉，这种设计可以保证机体有冗余的动力，在有炉子坏了的情况下切换备用，同时也能作为各区块独立逃生的动力源。核心战机的炉子藏在胸部，而 A 组件的炉子就藏在这2间之内。从出版的 M2 魂 EXS 开始，这里就做出了这种推拉的展开机构，可以看到内部的散热结构。肩甲的侧面还刻画了姿态治愈的喷口细节，涂装和遗印也非常的细致，这里做的真的是非常的漂亮。但对于阿纳海姆的设计团队而言，如此动力还是差了点意思，于是直接翻出了 S Booster 用的背包给直接怼了上去。该背包两侧各集成了1门核动力炉、燃料箱以及4门超级喷口，再配合上双腿上加装的推进器装甲， EXS 的推力从原本的 143.6 吨飙升到1182吨，光背包推力就提升了11倍。不过代价也很明显全背的重量由73吨提升到了162.5吨。但如果就据此认为它笨重，那就大错特错了。可以看到玩具这里是还原了背包的展开可动的，整个背包是可以侧向展平的，同时最基础的前后转动也是没有问题的。背包本身的重量和可动性也是本期 MBAC 机动的重要的组成部分。同时整流板和喷口这里呢都是具有一定活动范围的，属于矢量喷口，玩具的细节也是给的非常的漂亮。动力如此强悍的背包可不能浪费掉，所以两侧的动力炉上还给直连了4门光束炮，每一门的出力都来到了12兆瓦，功率不高但胜在多。配合上背包的可动，就可以像这样做向前的骑射，并且炮口本身就是可调角度的，并且还有储能的电容舱以及侧面增加精度的小瞄镜。而这根机头的组件则是从 S 高达继承下来的，内部集成了飞机形态的监视器等精密组件，以及4门侧面的火神炮。MS 形态下主要就是靠这样做 MBAC 机动的。同样属于 MA 形态遗留的还有这一对小机翼，也是做了根部全向3轴的机械臂。因为可以非常灵活的像这样摆动，同样构成了机体的 MBAC 机动的部分，并且玩具还通过插槽的机构还原了机翼的展开，明明不能变形这种地方倒是做的很细节嘛。而本体上最明显的 MA 形态的遗存应该是这2坨大燃料罐了。我想很多不了解 EXS 机设的朋友肯定好奇过这是什么东西，涂装做的那么的漂亮，和本体连接的结构却那么的脆弱。没错，这就是2根单纯的燃料罐，给巡洋舰形态长距离巡航用的。一般变回 MS 形态会嫌它碍事直接给分离丢弃。而这个连接的部分呢，也不是单纯的机械臂，而是 S 高达的肩部盾牌。玩具还原了分离的机构，也给了零件来填充接口，而且和老 MG 的拼装松松垮垮的不一样这里连接超级的紧实，并且当年的代哥极其的良心，不只是给了盾牌机械臂的全向可动，注意看这里当你上下拉动燃料管内外摆动时，这个内部的连接也有一段滑槽在联动伸缩，这就做的太细节了吧。OK， 那么 EXS 还有最后一处区别于 S 高达的强化组件，也就是这个膝盖的装甲了。首先如此体积和重量，加上其大幅度的活动范围，大家估计也知道我要说啥了，没错，还是 MBAC 机动。此外，膝盖内是藏了光束件基座的，这个结构则完全继承自 S 高达的膝盖甲，同时这个基座也可以自行的调节角度，方便机体拔刀。而作为远程重火力机的 EXS， 白刃战并非重点，光束件采用的是标准型号，功率 0.9 兆瓦，够用即可
不过膝盖处隐藏的另一个武装那就不普通了，这是一个被叫做反射式 INCOM 的武装。玩具这里很细节的还给了移引，这个易拉罐的两端和常规的 INCOM 一样是反推的喷口，而实际的作用区域是在侧面。和正常的 INCOM 一样是射出后通过线缆来引导，玩具里也给出了专门的铁丝替换键，同时线缆射出一段距离会有一个中继的 INCOM， 玩具这里也是通过替换键来实现的。主要的作用是能瞬间改变 INCOM 的轨道，做出折线移动的机动，而 AI 则能控制反射 INCOM 的移动，计算合适的位置，对精灵光束炮进行反射，达到出其不意攻击敌方后路的效果。在跟 Mark V 对战的时候就用过这诡谲的一招。OK， 那么基本所有 EXS 的武装和强化点都介绍完了。不过这次重调整版是新归了一个很关键的东西的，也就是这个头了。不对，更准确的说，应该是 Alice 发动后的头。发展型逻辑非逻辑识别装置藏在 S 高达里的自学习型电脑 AI 机娘 Alice 是 EXS 真正的杀器。激活后会接管机体，双眼变成红色，开始做出远超人类驾驶员的动作与反应，能够高速计算甚至预判，使本机的火力得以完全发挥，并且这个 AI 是有自我意识和人格的。小说中也描写是在和驾驶员聊鲁兹谈恋爱。但这种所谓人格并非军队所需要的服从并执行命令，且大规模的应用会有裁军的风险。利益的冲突之下，这项技术也被联邦所放弃。之前的 EXS 都只给了左边的这个绿眼睛，而这一次终于是给了红眼的替换头了。只不过天线和 INCOM 需要插拔来复用，替换的方式也很简单，直接插拔球关就可以了。有替换键能用是好事，但这个红色的眼睛实在是太不明显了。要不是这样仰着头啊，我感觉几乎是看不出来这个颜色的。像这样的特效呢，我感觉还不如加灯来的实在啊。OK， 那么剩下的配件一个就是这5对手型，标准的一对握拳手，然后是一对扣扳机的握枪手，一对斜向的握光束军刀的手型，以及2对开掌幅度不同的开掌手。这次的手型细节都很清晰啊，并没有很肉，质量也是非常好的感觉。最后值得一提的还有这个支架的连接键，使用时需要拿掉背包，插进背部的孔洞，然后扣上背包给隐藏起来，然后支架就可以扣进背包的里面了，不会卡在胯部成为干涉，大部分还能被隐藏掉，也算是当年设计的小巧思了。好的，那咱们终于也是把所有的配件和设定全部介绍完毕了，中也穿插了好多张的 pose 秀，大家也能看到啊，虽然该机体的装备臃肿，但可动一点也不含糊，这里就来惯例的介绍一下吧。首先是头部的可动非常的给力，可以像这样做一个超大幅度的拉出，可动的范围简直是不可思议啊！借助这个可动，低头能轻松的达到45度以上，抬头更是离谱啊，几乎可以直接望天了。左右的侧摆也能达到30度以上的摆动范围，非常的优秀。最后因为是球关，360度的平转是没有问题的。肩部是做了一段蝴蝶肩摆动的，但是神奇的是向前的幅度并不大，最多也就是15度，反而向后的幅度能更大一点，能达到30度。另外肩部这里还支持一段像这样的独立上下20度的活动范围，当然360度的垂直大风车也是不在话下的。接着手臂可以直接做到90度的侧平台，当然这个90度包含了肩根部的助力。接着是大臂的上段360度平转无压力，曲肘也是双段的关节，可以直接小臂贴住大臂无压力，可以看到造型上还是很贴合很自然的。手腕部分还给自己加了戏，除了根部的球关，腕部实际上还有一段30度左右的折回来的空间。接着来看到胸腰啊，没想到在装备如此背包的情况下，胸部依然是给出了这样的弯折结构，同时再配合上腰部的可动，前倾能轻松的达到30度以上，同时后仰的幅度也能达到20多接近30度，非常的不错。更惊喜的是腰根部还给留了一段20度多一点的侧摆空间，不过360度的转腰是做不到的，转动的干涉还是太大了，只能到左右70度。这个腰部的可动以这个体型来说已经是非常的难得了。前裙甲这个非常小的体积实际上也没有给什么可动的空间，反而是后裙甲作为 MA 形态的机翼可以做独立的90度抬起，而因为前裙甲几乎是没有干涉的，所以大腿前踢可以做到标准的90度，后踢也没有什么干涉，只不过只有45度的范围，侧踢倒是能标准的90度，毫无压力。大腿根部没有设置平转，而是把平转的关节放到了膝盖上，不过向外60度，向内90度会有限位。当然这也够用了啊，反而是大腿根部安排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关节，可以使得腿部像这样做前后的挪动，同时也能增加30度的转动幅度。最后是屈膝啊，标准的双段的关节，小腿贴住大腿。当然因为造型原因达不到180度，但这个造型已经非常的饱满了。最后再来看到脚部，首先上抬能做到45度以上，但是下翻的幅度就很一般了，大概只有15度。脚尖也有独立的可动，只不过向上抬的极限只是把脚底给展平，
就向下翻有15度到20度的活动空间。作为基本上不能离开支架的机体啊，接地性并不重要。不过脚掌还是拿出了向内向外30度左右的接地范围，也算是及格的水平吧。其实整体的可动看下来呢，以 EXS 的体型来说，可以算是非常优秀的设计了。更何况这还是10年前的可动设计啊，足见其含金量。这也使得每次的再版都不愁卖。感觉对于喜欢 EXS 并且追求把玩、想拍帅照的兄弟们来说 ，M2 魂的这只几乎无法替代。现在就差啥时候改设计，把能变形的版本给吐出来了。好的，那么本期也是基本把 EXS 能聊的细节全部给聊干净了。大家有任何的补充和纰漏，都可以发到评论区。那么本期视频也就到这里了，大家下期再见喽。